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，又到了周末时间，自然呢是要更新咱们的这个2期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应该是第14期了吧？今天要登场的是哪位2期呢？恭喜你答对了，没错，就是我们的假面骑士 Exa。首先介绍一下 Exa 的名称由来，日语中占的片假名。其次呢 ，Exa 它其实本身就是一个缩略，它的全称呢为这个 Intercept X Actor， 意为拦截未知攻击者。Exa 呢是假面骑士 Kiva 中的2期。历经的变身者呢有数任，包括名护启介、红阴野、麻生有里等等。其主要变身者呢还是名护。另外呢，这里分享一个算是怎么说呢，是设计方面的一个小彩蛋吧。看一下它的骑士 logo， 你会发现与 Kiva 象征的黑暗月亮不同 ，Exa 代表光明太阳。这里顺带再补充一下啊，就是 Exa 的设计原型呢是圣职者的法衣。通过这些呢，不难看出这个 Exa 的这个设计理念与这个 Kiva 是相对立的。在过去篇中的 Exa 仅以保全形态活动着，并且呢，因为对这个主张者身体造成的负担很大，超过一定时间便会自动解除变身。有副作用，那怎么少得了我们的红爹呢？此外 ，Exa 还有一个基本形态，就是爆发形态。相较于 Exa 保全，就是将面部的这个装甲展开，改变为此模式之际呢，会产生强烈的爆炸风，可将位于附近的敌人吹飞。此形态是基本无副作用，因此呢，名护也是拿着它秀了几回。OK， 接下来呢，看回表盘主体。表盘主体呢，采用的是这个蓝色加白色的这个配色组合。说实话，这个配色我真的很喜欢，比马赫的那个配色给我的这个视觉冲击更强。另外呢，它表盘上刻画的是这个爆发模式，并不是保全啊，也是帅的一匹。接下来呢，听一下单体音效。OK， 接下来呢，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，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
OK， 咱们的这个表盘音效啊，也就全展示完了。咱们今天的视频呢，也就正式结束了。在这里呢，感谢大家的点赞和关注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